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节目主要内容是跳离机舱的一瞬间，这个空投特务朝敌人的飞机里扔了一颗手雷。小编提醒，请您点击右下角图标订阅，添加小铃铛。1957年，当长影拍摄的故事片《寂静的山林》刚开始公映的时候，很多人只是将其视为那个时代无数同类题材的反特片一样，并没有给予其太多的期望。影片讲述的是建国初期，美国情报机构准备向东北某地空投一批特务，刺探军事情报。为此，他们是仙女特务李文英秘密潜入东北，利用金钱和色相拉拢一些不法分子，接应空投行动。在初步掌握这一情况之后，由王新刚饰演的我侦查员石永光取得了李文英的信任，并成功打入敌特巢穴。在日本的特务总部，石永光成功地经受住了敌人的种种考验。立敌特务头子皮斯利委任为空投大队长之后，石永光终于获悉了敌人的全盘空投计划。在影片的高潮，在由敌特头子皮斯利亲自坐镇指挥的空投特务行动中，石永光与我公安部队布下天罗地网，活捉了包括皮斯利在内的全部特务。寂静的山林取得了巨大成功，无数人在为曲折离奇的谍战情节拍案叫绝的同时，也记下了王新刚这位初出茅庐的演员。时至今日，王新刚这个名字俨然成了一个时代的象征。影片所要讲述的故事无疑是成功的，演员的表演也是出色的。鲜为人知的是，隐藏在这部影片背后的真实历史事件同样精彩。那个真实的石永光其实更富传奇色彩。虽然他的身份并不是主动打入敌人内部的我方侦查员，而是被俘的志愿军战士。这个石永光的真实姓名叫张文荣，原籍辽宁省辽中县，被俘前为中国人民志愿军第60军180师电台报务员。1949年12月，正在成都陆军军官学校黄埔军校第23期通讯科学习的张文荣，参加了由军校地下党领导的起义，并被编入西南军政大学川西分校学习。不久，朝鲜战争爆发，战火一度燃到鸭绿江岸。在抗美援朝运动的感召下，正在成渝筑路工地上的张文荣积极要求参加中国人民志愿军。1950年12月，张文荣被选派到180师任正排职报务员，后随部队开赴朝鲜前线。5次战役后期，由于战局骤变，张文荣在受伤后不幸被俘。在被国民党特务严厉控制的战俘集中营中，张文荣积极参加了由地下党组织所领导的反迫害斗争。或许有那个黄奎生的身份掩护，敌人对这个亲共分子定位太多为难之。不仅如此，那个双手沾满战俘鲜血的连队长王顺清还特意叫人把张文荣叫来，皮笑肉不笑地对他说，由于战俘营保举，你已被美方选中，另汝重用，到时候可不要忘了我哟。这是怎么一回事呢？原来美国人打算从战俘中挑选一些人送到日本进行特务培训，然后派往志愿军后方实施破坏活动。由于张文荣是黄埔生，又有报务专长，因此成了特招对象。1951年7月，张文荣便和其他几个战俘被送往日本东京涩谷区740号，这是美国人开设的一所特务学校。在这里，美国人宣布，你们的身份已经不再是战俘，而是联合国军的情报员。张文荣和他的难友们对这种欺骗行为很愤慨，但看到一个宁死不屈的同志被残忍杀害后，他选择了隐忍以等待时机的到来。在接下来的2个月里，他们先是接受了包括反共理论、轻武器射击、情报侦查、爆破刺杀、通讯、跳伞等科目的训练，后来又学习了中国人民志愿军编制、地理、机翼法、观察法等方面的训练。训练结束之后，张文荣等人被送往美国远东军总部联络处汉城派遣队，代号8240，所属的战术情报组 T.R.O。这个组是以空降、海岸潜入、火线潜入等方式派遣特务越过中朝战线，从事刺探中朝军队的兵力部署、炮兵阵地、
玉树县等军事情报以及调查反馈美军所实施的细菌战效果。1952年春节过后的一个深夜，张文荣与另外几名战俘一起被强令脱去美式军装，重新穿上志愿军服装，携带袖珍收发报机、苏式步枪、美制小型手雷以及地图、指北针等。他们被告知，你们将空投到朝鲜北部的铁原地区，搜集设在这一地区的志愿军弹药库、仓库等情报，为轰炸机指示目标。如果完成了规定任务，回来后定有重赏。随后，张文荣等人在一群全副武装的美军的护送下，登上了一架美制 C-46型运输机。飞机起飞后，张文荣留意到机上还有10个美国人，而负责这次行动的美特务机关远东司令部联络队负责人哈里森就坐在离自己不远的地方。于是，张文荣的脑海中迅速地闪过了一个大胆的想法。趁着机舱里灯光昏暗，张文荣将一颗手雷装进了棉手套里，并悄悄挪到了最后一个位置上。凌晨时分，C-46到达目标的上空，随着嘟嘟的警笛声阵阵响起，飞机舱门被打开了。哈里森开始指挥大家跳伞，终于轮到张文荣了。只见他在跳离飞机前的瞬间，猛劲把手榴弹向机舱深处扔去。着陆之后，张文荣迅速找到附近的志愿军部队，向领导讲述了整个事情的经过。而那个特务头子哈里森也在被俘后的供词中证实了张文荣的英雄行为。张岩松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订阅，添加小铃铛不迷路。